什么是摩尔定律呢？摩尔定律指的是同样体积的晶片上面的电晶体数量，每隔18到24个月会增加一倍。这条定律是由英特尔创办人之一的戈登·摩尔在1965年提出。半世纪以来，摩尔定律成为半导体界发展的重要法则。没有科学依据，靠的是经验法则。随着电晶体大小走入奈米级别，越来越多半导体公司都跟不上摩尔定律了。因此，有的人认为摩尔定律已经走到尽头。就连英特尔在14奈米的时候也卡关了5年，现在只有台积电、三星继续在3奈米、2奈米，甚至是1奈米的先进制程道路上前进。谁也不知道何时会走到终点。或许未来人类会像台积电董事长刘德英说的：“我们现在正走在摩尔定律建立的笔直隧道中，走出隧道口后会是柳暗花明又一村。”